没错，尤其是阿斯打野是蛮没有削弱过吧？死哥是要做死哥打野吗？死哥打野应该算是概率比较大吧。如果说死哥打野的话，下路下这个杰斯还可以打一个中上摇摆。嗯，死哥打野如果把杰斯调去上单的话，那中路其实得补个有线权的。然后，但是如果把塞拉斯把上星把这个塞拉斯摆在中路，其实你拿他没什么太好的办法了。杰斯去打塞拉斯也还行。对，就是杰斯打塞拉斯在中路的话，大家就五五开嘛。对，就是互相刷线嘛。杰斯可以占据一点前期的小线权。嗯，杰斯毕竟在消耗端上还是占据优势。杰斯在对线上没有什么怕的英雄。但是这时候纳尔选出来的话，男枪，格雷福斯，男枪，他开始上上下下左右左右 B A B A， 但是我真的已经很久没有在比赛里面见过男枪了。哦，最近其实路人局 rank 里面你知道流行什么？流行男枪打上单啊。男枪打上单其实对线压制能力很强，但一般限制于打近战。现在为止的话，真的很久很久没有在比赛里面看到男枪打野了。我对男枪打野的理解可能还停留在 S 5那个版本吧。哦，就说实话，对男枪这个英雄其实没什么好感，因为这个英雄首先要控制没控制，他要伤害的话，前期伤害打得不稳定。就是男枪这个东西，你必须要很肥。就是我们发现你在路人局玩男枪很顺，就是因为你的资源是很多，然后会打出一个比较好的效果。但是如果你在跟对面打野军事发育的时候，男枪跟猪妹的团战效应是天差地别的。对的，而且最关键的，现在男枪在比赛里面出不来名是男枪那套 bug 连招没有了。以前男枪是可以就是闪现 Q 那个 QE 连招一套加大招，然后一套瞬对光速换弹爆发大招，就在这套连招是没有了，所以说这刀一砍的话，其实男枪在比赛里面已经彻底销声匿迹了。嗯，这场总体看来的话，从上单对位上来说，就纳尔打杰斯，大家是个军事，然后杰斯前期会有点小优，然后打野方面的话，就是猪妹跟塞拉斯中野的配合性会更高一点。嗯，你这边像死哥摆在中单，然后让男枪去打野，两边都是很偏刷那种，你对于线上其实辐射度很低。是的，然后下路这里的话又是女警加莫甘娜，她下路是有一个天然的线权的。嗯，然后我只要能在前期压住你的落霞，那我下路等于是无解压制，然后我可以迅速的去打自己的最大节奏。是的，因为你打野帮不了嘛，你打野帮不了，中野帮不了，然后我的中野很好帮。没错，就我本来还想了一种可能性，就是就杰斯打中单，男枪打上单，然后那个死哥去打野啊，就也是一种可能性，因为反正死哥跟男枪打野没什么特别大区别。没错，但死哥打野的话起码还有手大招作为支援，大家反正都是刷嘛，两个都刷子。但死哥打中单打塞拉斯感觉是容易被单杀的呀，这很危险，因为本身你又拿不到线权，然后这个英雄打野真的打中单现在我不看好。对，而且还有一点是什么，就是死哥你在中路，塞拉斯随时可以偷你大招。对，偷了你大招往边路一放，你这个就很难受。就大家的效果其实是一样的。对，就我没有死哥，但胜似有个死哥。对，就所以说这死哥放在中路这个点上其实有点看不懂。死哥作为打野的话，而且对面是有塞拉斯的情况下，你可以藏一手。嗯，一级星也摸一套，一级这里的话还是 VIT 要更强一点的，因为一级单点的话就是虽然说上克林斯这边有女警莫甘娜，但其他的单点在一级没有办法去体现很好的作用。对，其实杰斯在打纳尔的时候，只是感觉带一个艾莉或者带电型会比较好，这边带了一个征服者，这征服者其实也有点没看懂，就感觉这没必要啊，这还要进野，然后非要去跟你刷莫甘娜，抬两个，咱们先抬起之后看男枪追着，哎，但男枪这里的话血源很危险，就要闪现之后女警拿到一血。回圈这里自己偷鸡不成十八米啊 ！VIT 这里还要再牺牲一个人吗？洛这里被点一枪，但是石原差一点点，女警闪现一枪拿到一波双杀。哎，鬼鬼，这一级算怎么感觉打出大乱斗的味道了？兄弟，死哥也没了，完了。就这么说吧，游戏结束了，游戏结束了。沙克林斯一级团直接拿了三个人头，这个玩个锤子。开局一分半，这场游戏就已经结束了。对，游戏开始了，游戏结束了。这怎么打呀？这女警三个人头开局，下路对线就直接崩了。就本身女警加莫甘娜，我们先看为什么回放吧。就是一级的时候，然后仗着 VIT 这边我自己天然是优势嘛，然后我觉得我可以打，然后 W 技能抬起之后，然后小回人反打。就这男枪，不是男枪惩戒的。他惩戒没有？他惩戒如果惩个野怪的话可以回血啊。他惩戒应该是没有惩戒的。这里二级还想再上来去抓这个纳尔吗？这不是天方夜谭吗？这一级团我们看这个女警输出直接拉满，莫甘娜输出也直接拉满，这怎么整的？说实话，这一级团我看晕了，我看傻了。
就现在下路女警只要回一波家之后，这个下路对线就直接爆炸了。就女警第一波回家是必出 BF 大件的。对啊，就是我第一波回家之后你有点难玩了。就莫格纳现在就他们没有拿到一开始的线权，就是因为莫格纳一直学的 Q， 然后现在二级应该学的盾，他还没有 W。而且他这把带着守护者就更安全一点，这把感觉是有点保男枪的味道的，但保男枪没意义啊。对啊，完全没什么意义的，就你男枪的手跟女警比差得有点远，你又不是那种什么双火炮男枪，呵，什么贯穿全体，再拿个破败，开始了，开始下棋了，打一个四环，调级打被动的，男枪没闪，没了，好了，男枪炸了，游戏结束加一。就这把游戏从一分半的时候就已经结束了，就这种局要翻的话是非常难翻的，就你这种局要翻是真的得上零四给很多波机会，因为本身也聊到了，就是你中野的联动性是零，然后你中野是不可能联动的，然后下到这里，哇这打得很骚，骚是很骚，没用啊，但骚了之后把自己一套血直接换残了，就是你现在看上去明面上好像哎下路好像打得有来有回，就是女警没回家，他身上有三个人头，而且女警是有 TP 的 BF 大件，然后再加个攻速软件，然后 TP 出来，就如果 YT 觉得他这个中路死磕，然后中路可以摆做支援的话，但是六级你有大招 Shark 04这边我就有，对，哇这个装备差异，女警第一波回家不出意外的话应该是1700块啊，然后1700块，然后买了一个 BF 大件，买了一个短剑，再买了两瓶药嘛。解 Zuki 这个在干嘛，游走吗，而且有睁眼的这边，这个游走好没意义吧，就四级游走的死哥过来要 Q 你一下，但这边三加四已经把线带进塔了，不是就真的要这么玩的话吉祖 Q 为什么不玩个艾克啊，就有想法，就这手是真的有点没看懂啊，就开始我们说的嘛，艺术嘛，这真的你发现吗，就上路杰斯打那儿你带个征服者真的没用，你全部一套打完了，你征服者刚刚好，等于你征服者效果一次都没触发出来。刚才杰斯就是点完三下，然后放完一个 Q， 正正好好征服者出来，然后他不打了，那这个征服者带来就完全没有任何的意义。所以说带电刑或者艾里打消耗，或者这套是最稳定舒服的。哎呦，完了，上路又要被抓了，一炮还打上路，拉到就死了，拉到了交闪现，哎呦，回身一技平 A 收掉这个人，双断跳。就莫格林男枪上去下来上去下来，就发现你死了，那兄弟拜拜。而且男枪到现在连打野刀都没有，这装备差异太大了。穷啊！这你咋让我去摸打野刀吗？就收了男枪的英雄，你跟对面经军事发育打团的时候都没什么有用，何况是逆风发育。这边女警不管不顾，就 Q 技能推线就完事了。哎呦，这边还塔下再拉你一套，再一个塞拉斯如果带个点头，哇，他偷个大招人直接没了，这波太帅了，以己之道。哎呦，这咋玩啊？这莫格里，我这莫格里完全没有想到，六级之后直接偷个大招，伤害直接灌满了。像吉祖奇这个死哥也不是那种偏刷的，他是那种游走型的死哥。你带个惩戒死哥，你打游走，这不是开玩笑吗？就是我只能说很有想法，好吧，就是你过来之后线上只有落了一手 W 控制，然后我这边还有个莫甘娜，老实来说我不太懂这个怎么能杀，这边自己感觉可能还要出事呀，这死哥没了呀，完了人晕了，看能不能换一个 Q 一下，走位走位走位再走位走走再走位走再走位，哎呀，被男枪一个 W， 莫甘娜小扭腰扭的非常的舒服，结果莫名其妙男枪过来插了一桌，这莫甘娜在跳起舞，这舞跳的是挺好的，在这个男枪不太给面子，一颗烟雾弹直接送走了，抬走了，血线太少了，这个跟过来想去留，就一个竹鞭子抽到了，女警的伤害非常高，女警一发爆头，点一发盾，一个 Q 没中，可惜 ，upset 这一波没中，中的话又是个人头。阿布萨德真的已经够肥了，这女警前期开局四杠那不是噩梦吗，我现在这个塞拉斯也太肥了呀，塞拉斯舞蹈就推死哥的线，而且现在野区男枪这个蓝 buff 能拿到简直就是天方夜谭了，真的
就你的野区现在不是你的野区，你家是我家，东西随便拿。就现在是真的对于沙克林斯来说，就是你的野区我的家，我的野区懒得刷。真的是，自己家野区根本现在去的必要都没有。就在你野区晃啊，就这条土龙他们都不是很着急，你知道吗？因为这个土龙基本上是囊中之物，因为很长一段时间在 VIT 这边是没有任何反制能力的。卡布恰的这场的话也做不了任何的事情，上路的话也是完全被锁死了。下半部分第一条刷的是条土龙，这条土龙刷的其实感觉可以让沙克林斯下波打架是围绕下半部分去靠的。沙克林斯现在有两个想法嘛，就是这条土龙我可以暂时不动，然后等下路先锋刷了，然后我去把上半区下路先锋先控了，对，去扩大自己前期的优势，然后这时候对于 YT 来说是唯一一次就可以去争夺这个土龙的机会。这条土龙如果说沙克林斯在十分钟之前打掉的话，那之后也没有什么换峡谷前锋的机会了。但是他们这边的话比较谨慎，因为下路开始提前在下半区去做这个野，去防一下。其实现在下路女警没有必要绕线的，女警就是推线，女警推线推过去之后的话，然后直接配合自己家打野去拿这条土龙，这样的话节奏就快很多了，而且等到十分钟之后的话也不会给到 BIT 这边去偷峡谷前锋换的机会。上半部分现在纳尔也是处于一个压线的，如果说真的哪怕沙克林斯在下路打土龙的话，感觉都不一定 BIT 敢去动这个峡谷前锋。而且打野能上日子其实很难过，就是本身我自己这边发育很差，然后你这边还有个死哥去跟我分野区，大家野区就不多，对吧？本身那一块野区，然后对面入侵一点，然后自己家的再刷一点，对男枪有点难玩的。就死哥带个惩戒，这个男枪怎么玩呀？这个阵容是真的感觉有点看不懂啊！要控没控啊，全是吃发育的。塞拉斯跟进过来，但这里的话应该是没太有机会的。不是男枪，就是一边刷野一边吃点中路的线，倒是还可以。补刀是跟上了，但其实他发育还是很差，因为虽然有一个人头金章，但团队资源那差的有点多。而且惩戒流中单不是这么玩的呀，惩戒流中单是也是要人保的，这个男枪还是自己刷自己的，完全没有保。那这样的话，其实整的进攻节奏会差很多。而且上克林斯这边的话，我就十分钟的时候直接把这条下路冲锋一控，然后控完之后下半区那条土龙，那 VIT 就已经丧失了他们的竞争机会了。是的，他们唯一的机会就是上克林斯去动进下路冲锋的时候，他们对下半区去展开一些进攻。就你只有打这种timing差，才有可能去在夹缝中求得一些生存。就现在这个局面，的确已经对 VIT 来说是特别不利了。那特别不利的情况下来说的话，就尽可能得去换到一点对自己队伍来说有用的资源，但现在最有用的资源无非就两种嘛，峡谷先锋或者说这条土龙，但现在这条土龙的争夺权是一定不在 VIT 这边的，所以说只能通过换峡谷先锋来去在这个时间点去争夺一下。而且最重要的在于就是 VIT 这个阵容他们到后期其实是没有翻盘的，对啊，就是你看上去是一个四核阵容，但是四核你到后面发挥不出来等于零。而且现在就是 track 这边想得也很清楚，我不会给你换的机会，这边直接就把峡谷先锋拿掉了。那峡谷先锋直接一拿掉之后的话，意味着下半部分现在的土龙的位置也再也不属于那个 VIT 这边了，因为他们下路被推线，中路被推线，根本没有机会去碰这条土龙。这个局势太难受了呀。好了，直接打了Ash动，然后下半区又回家了。这条土龙就是我看到你在打，但是也没任何的办法，这边只能白嚷。而且这边那个中单萨拉斯直接是偷掉了死哥的大招，那这个时间点跟我打架，我们俩都有打，看谁的打比较狠嘛。哎呀，你跟我对着唱了，就有点大家在山头上就对唱情歌那种感觉。对唱好吧，对面帅哥你在哪里？但是感觉解读器现在有点唱不动啊，那嗓子哑了，嗓子哑了。哎呦，塞拉斯开唱了啊，蹦啊，也不疼，没怎么掉血，好像也不疼。两个盾，这前期装备还没成型，确实伤害差点。他也跟进过来，下半区这边先撞塔。
啊，你想推，你想开啊，盾给了一个，然后开了另一个，人出选个大招，配合死磕大招落下来，但是诺威这个死磕大招也不痛啊，两个死磕大招半斤对八两，但是这波一枪一个，哇，这波两边下路的伤害真的完全不是成正比的，上当了呀。哎呦，这个太难受了，这本来想开以为是波机会，结果没想到上当了，兄弟，这女警的伤害看不懂，这无尽捏在手上，而且感觉这波回家鞋子肯定有了，然后估计还要再加个狂热吧，上半区过来抓到，但这里的话那儿要变小了，我直接火炮了，哇，十三分钟火炮加五，兄弟，我点了你的，这玩不了呀。凯哥，我十五了你的，啊、这啥？回家一看，兄弟，你这装备不对劲。杰杜克这边想过来留，但是没控制啊。就是 YT 那个阵容，为什么说他们后期四核可能等于零的一个原因，就是你开单点只有一个落，落开不好，那就大家拜拜。这个两边 AD 已经直接差了经济差不多有3000块左右，14分钟 AD 差距3000块，这是什么概念啊，就是已经看到出妹在了，然后这三个人还硬要开，就是觉得我三打三能赢，这波其实落开的是挺好的，落开了因为莫高拉把盾给了女警，所以说他开的是一个辅助，但问题没伤害没用，就是你开到辅助如果大家伤害是均等的情况下还 OK，但是这个女警的伤害在这个时间点里面是爆炸的，顶不住。然后她只要没被开到，她有安全的输出环境，就 VIP 解决前排的速度跟上个林子解决前排速度是完全不一样的。现在上个林子只需要就是围绕塔，然后中路先推进，然后中路推进二塔，推进二塔，推不了二塔，然后往上路转线。这边 F 赛特也完全不管了，就一直点你的塔，手又长，有个火炮。哇，这一个狙过来，但是没狙到，甩狙没中，那也没关系。就这对他们来说已经影响不大了，就杰杜克也去只能偷偷东西。就现在就这半局放给你都没关系，因为你这个死哥发育的再好，说白了也就那样。他对于整体的战局来说影响太小了。这杰杜克现在想，我们为什么要拿这个阵容？一级我们为什么要去搞事，就我好好的飞机不拿，我跟你玩死哥，就真的好好的能打飞机不打飞机，然后去唱歌，他这把选个飞机，然后拿也换一个稍微有用点的，前期能跟他有点配合的，或者说一个比较稳定的开团点吧，什么皇子啊甚至说蝎子啊，我觉得都可以，就可能会好打很多。对，他这把打野男枪其实感觉就不是要好好玩的，就你打个猪妹，现在场外的选择什么奥拉夫应该没被办吧，奥拉夫没被办，然后巨魔也在，这两个任意拿一个，中单拿个飞机，这个岂不是美滋滋。打到这个时间点16分钟已经差了8000块了，而且纳尔其实也打得很稳，纳尔的话迅捷步伐也没带，就直接带个不灭之火，我跟你苟住。这个杰斯带了一个征服者，还想搞事。纳尔反应我究极抗压吧。这上半区过来想追纳尔，但是确实就在旁边。二 W 想开，但是被一头撞下来了，直接拦住不给动。兄弟回头甩起还想反打，但这里的话两个人要单挑啊，技能拉过来 upset 直接逼出了对面 ADC 的一个大招，但浑身这边死磕上大招是成功毒死这边的纳尔，这边倒了，但是上路跟杰斯拼的有点凶，但没啥影响，就你会发现纳尔倒了之后，然后 VIT 连续被掉了两座塔，他中下两个二塔全没了，这波打完架有收获，但自己亏的也很多。是的，就杰杜克现在出本书，就立志要好好学习。我一定要从哥伦比亚大学精算系毕业。我好好算一算，我这本书什么时候才能到25次？现在感觉真的就，刚才那波打完，对于 VIT 来说，标准的就是属于那种得不偿失。就他们就是真的，解说老师叫什么，一个很干燥的人头。对。这个人头没什么意义，除了人头就是人头了，但其他对于沙克林斯来说他们换得的东西非常的多，而且这一波其实老实来说落的这个开团也没啥意义，
哎，关键这炮轰到了，这炮没轰到的话，感觉也走不掉，也走不掉。杰斯苍穹之月好了，来了，推特王。这好像是上个一次，然后跟 VIT 之前赛前的互动，就是 VIT 那边说，然后啊这边一推，这小走位是躲掉了，这边但是血量还是比较多，也不好追了。就这个那儿，我只要负责单线，我单线不死，啥问题也没有。这个女警马上是三件套了，20分钟三件套的女警，这是有多恐怖啊！这个就标准一个推土机啊。就你拦是拦不住的，我后面放个莫大的盾，就过来吧，你开我吧，就用尽你全身的力气，你那唯一一个开团的控制。不敢动，不敢动。就他们唯一的看点就是这个路，但是只要莫格纳，我甚至自己可以死，我只要把灰盾交给女警，那女警随便杀。这边像越塔杀吗？越塔杀有点过分的吧，我觉得。兄弟，这边要变大了呀！啊，这纳尔，我觉得这纳尔为什么怂了？他变大了，纳尔起跳过来还要再追进，然后这边死哥被单吃了，单吃死哥，然后一巴掌直接打断，杰斯走不了，还就这个闪现，最后的送葬。哎，男枪是换了一个吗？男枪是换了一个的。但是也没意义啊，就这莫格纳是可以死的。莫格纳这把他对于女警的作用就是，这么肥的女警我只要贡献一个黑盾，剩下的交给队友。就照莫格纳作用的确只要一个黑盾就够了。就你别跟我说，现在场上的唯一控制就是洛，所以说只要防住洛一个单点控就可以了。所以说 VIT 这个阵容拿特别奇怪， poke 也不算 poke， 然后全员都是发育，这个没有这么理想化的事情的。问题是女警死亡之舞啊，你绿插错了啊，直播就下次想越塔，我其实是不太懂的。就在就上个名次这边，我是身上有三个 TP 的情况下，然后你要越我的塔，就你也没见他 TP 交过，还莫格纳那边闪现留人。他上波只是没中亚，上波有中亚自己都不会死。对，哎呦，又一个脸探草。听到了，但不一定杀得掉吧？三枪，哦，还是能杀，还是能杀。三枪拍案，听到之后交进化已经来不及了。这女警的伤害，伤害太高了，伤害已经完全溢出了。那这个直接感觉直接动大龙了呀，女警隔墙输出啊！我这幻影之舞摆在身上，太扎实了。幻影之舞，天哪！讲道理，其实做电刀其实也可以，电刀自己爆发更高啊，幻影之舞更扎实，对，稳定。幻影之舞带个盾，远处给一狙，直接秒掉了。加上去杰斯在带塔，但是这个塔已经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了，因为这时候沙克尼斯已经成功拿下了大龙。这把感觉就标准的路人碾压局啊，像是就差不多要结束了。就拿了大龙之后，对于 VIT 来说真的没有任何反制能力了。他们这个阵容清线目前为止有点问题，就有点装备太差了，清不动这个大龙兵。现在整个下半部分以及中路这边视野已经全部都给沙克林斯给排空了，就意味着 VIT 对于所有家野区根本是一点视野都没有的，只有下半部分蓝 buff 一个野围，而且快消失了。是的，野区根本去不了。哎呦，又被逮到个落单的落，这个落能跑吗？手上有闪现，但是交闪现下波又开不了，这波建议死了闪现不要交了吧？开个大招，但是这个位置有点太深了，就纳尔选择一个人去单追，两个人还是不想放过吗？这都不想放吗？下影狙星啊，这波落跑太快了，这个落感觉现在就是来勾引的，但是勾引自己高地塔还是没了呀。
罗把大爷开掉了，唯一一个开团点没了啊，又被逮到了，这纳尔很执着。哇，这个纳尔什么东西，杀人诛心啊，这跑都不让跑啊。我跨过千山万水只为见你一面。那这边感觉就标准的平推局了，这场比赛应该很轻松就结束了。确实也没什么翻盘点。洛汉他做殊死一搏，但女警的伤害确实太高了。女警一枪一个死哥，最后的送唱，但是打到身上之后，血也没有下到一半以上，然后准备甩个大招，然后配合这边萨斯的伤害瞬间秒掉杰斯，杰斯被击杀在水泉里，三个人往后尽量的躲避这个女警的狙击。最后剩下四个人血量虽然不是特别的高，但是拆这个家应该是绰绰有余的。纳尔变大之后的话，还可以拍个大招阻挡这边 VIT 过来防守。女警这边好像也没有什么防守欲望的，第一把游戏就轻松结束了。是的，让我们恭喜帅克林斯先下一城。就这场你整体看啊，就没有什么特别的，就从 BB 上，就是 VIT 的阵容，老实来说，实行难度就很大。就这个阵容拿的就是一副要输的阵容，这个阵容可赢点太低了。就他们首先这个阵容是完全没有任何的容错率的，你想，首先他们的唯一的控制开团点只有一个落，然后你的落在下半部分又是跟霞两个人属于被女警加上莫甘娜压的，然后你的中上也一个单点控没有，意味着首先你的打野不好抓人，然后你的打野一定会被入侵，因为中路跟上路也是被压线的，联动性太弱了。对的。